每次一下雨啊，车座子表面的水都是擦干了的，但是你屁股往下一坐，哎，就是一屁股水。这是因为它原厂坐垫啊，压根就不防水，而且更过分的是它吸水，所以呢被车友安利了这个塑料套。那咱们呢就只玩真的啊，是真的水枪，咱们去滋。它的里边啊是有一张纸巾的。咱们也不剪辑啊，直接就是一瓶水，直接都给它干到这上面。咱们现在啊，直接打开坐垫，哎，我们一步一步的给它打开，去看看它里边纸巾到底会不会湿。可以给大家看，哎。一点没湿，它这个里边还有这种细节的防盗设计，这样的话别人从外边是拿不走你的这个塑料套的，偷不走。其实我喜欢这个塑料套更重要的一个原因啊，就是因为帅。这个是我们原厂没有加塑料套的，这个是原厂加了一个塑料套的，你看是不是明显的颜值上就不一样？这个塑料套他们家还做了一个固色的处理，就是我们风吹日晒雨淋了1个多月了，就这2个车，所以确确实实啊，不是用一阵儿它就掉色显得烂兮兮的那种塑料套啊。而且他们家毛巾也特别吸水，可以给大家看一下，应该是会比其他的毛巾啊要贵个2、3块钱，但确实是双面的，而且还做了一个包边，这个长毛的，哎，吸水量非常大。你看，就这么一擦，表面的水都没有了啊，底下坐垫也不会说吸水往上反，这样的话省得你一骑车屁股一湿贼难受。所以想拍这个塑料套的朋友啊，一定是先看我这张图，他们家这个都是分车型、分长短座的，只有你选对了才能严丝合缝的，它才好看。那尺码呢，我也都放到评论区里了。如果说你不确定怎么拍的，也可以来评论区来问我。那确实 AB 他们家的东西做的非常有质感，要明显的比我们测的其他2轮这个电动车品牌做的这种周边的质感好很多很多很多。然后但是价格呢，确实没有差距的那么大啊。总体来说性价比比较高，然后也确确实实的是想安利给大家啊。那我是真消费真实测真推荐好东西的王东同学，如果说您用过他们家东西，也欢迎大家评论区留言啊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